这养在仙界都几千年了，它怎么还这么小？怎么就长不大呢？要是知道，咱们还用在这转圈？哎，那它到底来自何处啊？没屁咯楞嗓子，帝君都不知道的事儿，咱能知道？可不是嘛！上次拆我炼丹炉，还把千年灵药当糖豆吃，我心疼的3天没合眼。听说妖界点兵令被他抢了，明帝的匕首也被顺手牵走，领主的戒指更是……可想出了章程。启禀帝君，这小姑奶奶是真的不能留在天界了。不是咱们天界舍不得那点吃食，实在是……那你们的意思是什么？你们不想要我啦？要把我送到哪儿去？还有你，别再叹气了，三长两短不是好兆头嘞。小姑奶奶，您听老仙给您说哈，老仙知道有个好玩的地方，那里有很多人，还有好多好吃的吃食。咱们天界有许多仙君都是从那里来的，您可以去转转。哪里？人间。小祖宗您看哈，这都几千年了，您还是这么小一点，也长不大。当然了，我们万万没有嫌弃您的意思，咱就是说，万一您在人间就长大了呢？您看，您还这么小就长得这么可爱，您就不想看看您长大后的样子吗？那我去，但不能白去。小姑奶奶，您说您想干什么？只要您说，我们保证做到。丹君爷爷，您那3天换8个地方藏的宝贝丹药，给我拿点儿。行，全都给您带走。和韵姑姑，您那上古时期的琴果真好看。送您了。一泉一叶，灵泉水甜丝丝的，我下去后还能喝到吗？给您装一壶，不，给您单独开一眼灵泉。婶婶，伯伯，帝君。终于走了，这魔头终于走了。帝君，老仙我可真的太激动了。头好抬，这是什么好抬？石老头骗我！你们最好别让我回去。对，小心我，嘎巴使捉。我的便宜爹叫石宏德，当年穷得上京赶考，只能窝在草棚里。碰巧遇到被追杀的娘亲，爹爹救下了娘亲，娘亲就嫁给了爹爹。结果娘怀孕的时候，这渣男竟带回了汪希曼，还有个大原主2岁的孩子。汪希曼是礼部尚书的庶女，渣爹让她做了平妻，还有个乡下的祖母，偏心汪希曼。最后他们居然把不满2岁的石叶扔到这乱葬岗，害死他。呸！一群坏东西！夫人小心，快跟上！夫人，山路险，老奴带人上去找。不，我要亲自找。我女儿若有3长2短，我定屠了师傅，把他们一个个都捅死。娘啊！诗诗，娘的诗诗，你没事就好，是娘不好，是娘没保护好你。娘啊，没事，娘不怕。季嬷嬷，老奴在。附近还有这样的山头吗？回夫人，往南5里还有一座山头，是彻彻底底的乱葬岗。让人把汪希曼的女儿石嫣儿今晚就扔到那座山上去。娘好霸气，我喜欢。石叶，你怎么在这里？我的女儿石石不在这里，应该在哪里？山上。不是，我不是那个意思。
我昨天听说二小姐出去玩，许久都没回来。回来就好，回来了就好。夫人，我今日来是有事想要求夫人。月儿今日一早不见了，找遍整个府也没能找到，还希望夫人能帮忙找找。曼儿，一点都不像我，每次还得掐大腿。夫君，月儿不见了，妾身只月儿一个女儿。若是月儿有个三长两短，妾身也没法活了。若是大夫人能动用自己娘家的力量帮忙找到渊儿，妾身愿意放弃平妻的身份。平妻？石宏德，你出门问问咱们元夏国可有平妻一说。以后二夫人还是注意点吧，别出去闹了笑话，连累女儿们嫁不出去。笑话，的笑，妈妈，切！叶青书，月儿都丢了，你怎么还不让西宁山庄的人去帮忙找？你是当家主母，月儿也算是你的孩子。说不定石月儿只是贪玩自己跑出去了。你怎么能这么说？我怎么能那么说？昨天叶儿不见时，你说石只是贪玩，一会儿自己就带着下人回来了，不用找，这不是你说的吗？聊聊呀，娘在，怎么了？换，要换果泥吗？不换你，换爹。签了吧。你居然要跟我和离？不，我不同意！这辈子你都别想，就是死了也只能入我石家的祖坟。那要是石家的祖坟没了，娘是不是就不用埋进去了？石家的祖坟在东南方，我记着啦。叶青书，总之我是不会和离的，你就死了这条心吧。娘，不换。换，只不过要等些时日。夫人，老夫人派了人来说身子不爽利，叫您过去市集，告诉他，现在是汪夫人在当家，市集这种事以后找她。叶青书，你不去我那市集，却在这躺着，真是反了天了！你还懂不懂什么叫孝道？祖母，大声点儿。小姐的意思是，老夫人您的声音再大点儿，院墙外面的人就都听见了。果然是江湖出身教出来的女儿，一点教养都没有。要是渊儿知道老身身子不适，早就心疼的哭了。就您这满面红光、底气十足的，看着比我身体都好。你病哪儿了？您不是一直喜欢他和石渊儿吗？让他去市集，我就不去添堵了。对了，以后您缺吃少喝也去找汪夫人，不必找我。毕竟这元夏国就没听说过谁家用媳妇儿的挂状养家的。你其他暂且不说，渊儿丢了，你这个当母亲的不该派人去找吗？还能在这吃水果吃得这么心安理得？您和您儿子当年亲口说过，石妖儿只是汪氏的女儿，出任何事都与我无关。怎么，如今丢了来找我了？你这毒妇，我定让我儿休了你！求之不得，但休不可能。我叶青书这辈子除了和离，就只能丧夫。丧夫，对。终究是个孩子，石宏德、汪希曼的债，我自会讨。渊儿，换。来日方长，咱们不跟孩子计较。夏秋进宫。是夫人。见过师姐，劳师姐挂心。青叔、石，没事就好，可吓死我了。你我何须多礼？当年若不是你，我也遇不上皇上。好美。这小丫头还不到2岁就都美丑了。美人，抱诗。澜苍竟肯抱人了，这么多年，他连近身伺候的内侍都不让碰。美人香。真美呀，诗美吗？说，不说话，诗丑，不活啦！诗乖，不是你丑，是哥哥他不会说话，不会走。
你不做人是不是？多美的我的哥哥，你凭什么？拿来谁的头，拿谁什么有主？谁造孽你找谁？哟，让朕看看谁家的小姑奶奶在这儿发脾气。皇上恕罪，诗诗还小不懂事。无妨，他能把朕拍坏不成？说说，谁气到你了？朕诛他9族。喂狗去啦！两个人气作实时，破爹和你朕怎么气着你了？报应。美人哥哥不走不说话，报应多可怜。第二，破爹平齐，十娘扔石时，山上有敖石时，要换爹。原来是这样，澜沧这不是病，是报应。皇上，诗诗口无遮拦，您别当真。朕信他。1年多前大旱，时时黎明出生，啼哭瞬间金光乍现，雷雨解旱。朕和庄主下令封锁了消息，他绝非普通孩子。好你个帝君，原来早计划好了，我记小本本上。诗诗，怎么才能医好哥哥？窝抱窝，会好，能走能说，说时时是美人。朕封你为县主，有封地10亿，想买什么买什么。不让婆爹占便宜，他不咬你。青叔，诗诗丢了是不是跟石宏德和他平妻有关？当年就该让你和离，诗诗还不到2岁啊，本宫绝不会放过他。还有你，什么眼光？石宏德这种人也能高中？你瞎了吗？青叔被欺负成这样，你还看戏？锦儿，朕定会为青叔出气。和离要名正言顺，朕让石宏德千夫所指，绝不委屈青叔和石石。青叔，陪皇后用膳再走，朕先回御书房处理此事。美人哥哥，我护着你。石宏德那个蠢货，朕刚哄好皇后，就被他惹得动气，还让朕挨骂。传朕旨意，明日早朝，随便找个由头训斥石宏德，从正4品侍郎贬为从6品员外郎。老奴遵旨。石宏德真是作孽，谁不知叶夫人是皇上，国库里1半银子都靠他，石家要完了。还是朕聪明，先把石接过来，不然到了皇后那儿，朕可报不上了。去把七皇子叫来，就说朕要督促他刻课，让他每日在这儿报实时。王爷，您不能进，容老奴通报。皇兄，您看见臣弟来不高兴？千霄啊，以前逼你娶妻是朕的错，以后你爱怎样就怎样，绝不逼你。启禀皇兄，臣弟想要娶妻，还请皇兄做主。好啊，你想娶哪家姑娘？臣弟要娶叶青书。是我认识的那个叶青书吗？对对，一定还有其他大臣家的女儿也叫叶青书，一定是这样。西宁山庄叶庄主的独女叶青书。袁千霄，你可知那叶氏已经成婚，且育有一女？臣弟知道，他要和离，前脚出食府，臣弟后脚就迎他入府，他的孩子我视如己出。人家愿意吗？愿意。爹爹，长得好当我爹，我同意了。黄伯伯换爹，娘也同意。你是青书的女儿，我是良的女娃。本王是异姓王，战都袁千霄，心悦你娘想给你当爹爹。好，我同意了。美人哥哥抱石石。石石，爹爹抱你出去玩好不好？不，美人哥哥更好看。哈哈哈哈哈！天道好轮回啊！皇兄，记得到时候给臣弟赐婚。石石这个女儿，臣弟要定了，得青书同意才行。若娶了她，必须好好待他们母女。臣弟遵旨。我爹信任的。哈哈哈！你这小丫头，就因为千霄好看，就认他当爹？他当年用麻袋逃过京都1半世家子弟的麻袋，可顽劣了。
皇兄，你不是走了吗？玉佩掉在地上了，没想到皇帝也爱背后说人。弗莱，4年前千霄得胜回朝，路上救过一个女子，还画过涂鸦画像让朕找人，你记得吗？老奴记得，那画像还被您和皇后笑过。皇上，当年那女子，该不会是……夫人，石家老宅来人说，石家的祖坟被雷劈了。雷劈祖坟？是，昨日半夜万里无云，一道惊雷直接劈在祖坟上，祖宗的棺材板都被掀翻，白骨都露出来了。叶青书，你可算回来了！石家祖坟被雷劈，祖宗棺材板都掀了，你身为正妻，必须全权负责修缮。遭天谴，活该！正妻？您儿子娶平妻的时候可不是这么说的。光是现在掌家，这事儿该他办。夫人说笑了，我哪懂这些？当年祖坟修缮就是夫人办的，还是得劳烦夫人。青叔，宫中只剩50两了，你拿些嫁妆出来修祖坟吧，这是功德。我嫁给石家不是卖给石家，石家有银子就修，没银子就让祖宗睡露天。对了，你女儿石渊儿被找回来，百般呵护，别忘了我女儿前一日也遭了劫。往后我带石回娘家住，没事别来打扰。对，不跟坏人玩。娘啊，我找了新爹，长得怪美，娘肯定喜欢。你给自个儿找了新爹？对哇，还告诉黄伯伯野董不是他亲生的。黄伯伯脸色可好看了，都绿了。夏秋，明儿是战王府老王妃的寿宴了，我要带小姐一同前往，你去准备一下吧。是，奴婢这就去准备。夫人，战王总看你，你们真不认识？不认识？我认识。你认识战王？认识，我新爹，他自己要当的，我没逼他。石石乖，这话不能乱说。娘，大爹在那，使劲瞪你。我出去透口气，夫人小心些。臣妇见过战王。叶青书，王爷可是有事？本王，王爷若无事，臣妇便先回去了。你等下，本王有事。新爹的嘴是让胶糊上嘞，快说呀！再本王的，娘就要走喽。青书，你可记得本王？王爷说笑了，今日是臣妇与王爷第一次见面。不是的，这不是我们第一次见面。4年前，你是不是受了重伤，昏迷在帝都附近的小村子里？确实有此事，可王爷怎么会知道？因为救你的人是本王，不是石宏德。王爷的话是什么意思？当年本王得胜回朝，深夜撞见有人搜寻你，本王以为是敌国奸细，将他们引开斩杀。回来就见你在草棚昏迷，还有个书生从旁跑走。本王把你送进医馆，照顾了你3天3夜，只因母亲生辰回府1日，再回来你就不见了。本王惊动皇兄四处寻你，直到2年没宫宴，才见你已成石宏德的妻。怪不得问石宏德怎么救的我，他总支支吾吾说缘分，原来这些年他都在骗我。王爷救命之恩，青书铭记在心，将来王爷若有需，西宁山庄绝不推辞。至于石宏德，以前念着恩情百般忍让，就连和离都想留他颜面，如今不必了。青书，当年见你第一眼，我便一见钟情。听闻你要和离，我激动的3天未眠。等你和离后，可否给我一个机会？我可以不要子嗣，石石就是我亲女儿，将来还会求皇兄将爵位传给她，让她做元夏国第一个女异姓王。你无需有负担，一切交给我，你只需告诉我，你愿不愿意？愿意，我俩愿意，我同意了。王爷，青书和离后只想守着女儿过一生，没想再嫁。您的情谊，青书只能抱歉，但救命之恩铭记在心。西宁山庄随时听候差遣。新爹加油哦！你跟娘命中注定，别怕丢脸哦！加油啊！放心，
你新爹我不要脸。老爷，渊儿可真是聪明，这才学了几日，就弹得有模有样了。夫人，石宏德想攀战王府，让石渊儿给老王妃献艺，踩着您和小姐往上爬呢。娘啊，大姐这是在奏古琴吗？古琴都被奏哭嘞！沙丘姨姨给打赏，快让大姐别奏了，古琴好可怜。奏得难听，战王府有乐师，换些悦耳的。诗诗，跟本王去前面走。我突然身体不适。叶青书，你不知轻重，你不帮我官复原职，还纵容石野挖苦渊儿。石宏德，你脸呢？你说时时不如时弯，现在都要靠他的宠爱攀附。当年你说救了我，是真的吗？当然是我救的。我被你哄骗了这么多年，石宏德，咱俩的账慢慢算。现在给我滚！他知道了，他怎么会知道？梁阿周去看戏，能让梁开心的戏。大清早哪有戏？午饭后娘带你去。不是戏班子，是那天吃饭的楼，能去吗？能去。石顶楼是你的。我的，真的是我的。是你的，去年娘就过到你名下了，还有其他产业。本来想等你长大说，可你这么聪明，现在带你去也无妨，正好给你挑个会武功的婢女。小姐在看什么？娘，外室在隔壁，还跟一个男人在一起。走，去看看。王爷，您可得帮我。石宏德昨晚发神经，把自己关在书房，我好心探望，还被他吼。还不是你办事不力，进师府这么久，连叶青书的私库都没拿下来，还好意思诉苦？都怪叶青书，深居简出守着那小崽子，只要那小崽子死了，叶青书就垮了。到时候我弄死他，石家产业西宁山庄就都是您的。您答应过我，事成之后让我当贵妃的。放心，事成之日，本王绝不亏待。夫人，里面是汪氏和谁？温川王，先皇生养的二皇子，早就去了封地，没想到会跟汪氏勾结。要不是他是皇家人有庇佑，早就活不成了。大人，石家祖坟又被雷劈了，修缮到一半，银子不够了，族长让您务必回去一趟，最好请个高人同行。什么？儿啊，怎么了？可是祖坟修好了。娘，祖坟又被劈了，怕是知道当年的事了。知道了又如何？她一个江湖女子，除了银子还有什么？她这辈子只能是我石家妇，银子不够就去拿她的嫁妆，她发现不了。青叔，你怎么也来了？正好一起拜见住持。快爹，不跟你走。请问施主可是叶施主？小施主可是石叶小施主？住持有请。小师傅，我是他夫君，我们一家一起去。住持只请叶施主和石小施主，您烧香请往前，求签往左边。你不是最会算吗？来来来，快拿你那些破签子给本王算算，看他们母女俩是不是在路上遇见什么危险了。王爷，他们应该快到了。不行不行，签子不行，还是用你那龟壳吧，肯定算得比签子准。快，就用那个龟壳算，在哪儿呢？是不是挂腰间了？哎呀，你倒是快点啊，慢腾腾的。来来来，本王帮你拿。新爹，你怎么跟别人比武？娘还在这儿呢。青叔，诗诗，别误会，我是让他算算你们到哪儿了，不是比武。诗诗，大师是出家人，不会比武的。行吧，勉强还认你当新爹。你总看我干嘛？想抢我果果？不是，贫僧是看不清你，才多看了两眼。我懂，眼神不好嘛。
小施主，摇一摇它，再将里面的东西倒在桌上。大师，我今日来是给女儿求平安符，若有隐情，您直说无妨。明孝，带小姐去附近转转，别走远。娘，放心呀，我不乱跑。小主子，前面是皇家公祠，没什么好玩的，咱们回去吧。我找的就是这里，一想起美人哥哥坐轮椅，气得我心脏都疼。宁姨姨，你守在这里，不用跟我进来。穆家祖宗一个个肥头大耳，就知道让后代遭报应。美人哥哥那么好看，你们让他不能走不能说，良心不会痛吗？还有你屠过城的，罪孽那么重，还好意思受供奉？还有开国先祖打那么多仗，让百姓流离失所，你还好意思当祖宗？大师，您说石是他，他不是他是什么意思？他这一生会平安喜乐吗？有没有结束？不可说。石被找回来后就不一样了，将来会不会因为这特殊能力？前朝有种秘药，能让人永远说不出话，舌头还会苦烂。死秃子，你想尝尝是甜是咸？你怎么总威胁我？有些事确实不可说啊，说一半留一半算什么？信不信我把你扔山沟里？阿弥陀佛，贫僧不是有意犯口业，别磨蹭，快说实到底怎么回事？你们还真是，怪不得能做夫妻。那小丫头，她不是一般人，这我们知道，皇兄皇嫂也知道，说点我们不知道的。贫僧从小能看见因果将来，可他是我第一个看不见的人，这还不够说明他不一般。那孩子的特殊，只会有2种结果，要么毁灭天下，要么为天下牺牲，你们心里最好有数。还愣着干嘛？追啊！借我的名义骗来看一眼，不赶紧去安慰？哼，就你话多。青叔，你别哭啊！石石那边，只要我活着一天就护他一天。前些日子我不在帝都，没护好你们母女，是我的错。不管你答不答应嫁我，我都站在你们身后，任何人别想伤你们分毫。就算你嫁给别人，我也祝福你。王爷，我知道你还没和离，我可以等。今日怕影响你名节，才让静心派人叫你们来的。快去宗祠！穆家祖宗哭着喊我，惨得很。行了，今天就到这儿，你们好好反思，看看你们的功德光，还没窝亮，好意思吗？好好修炼，庇护子孙，别让他们扛你们的因果。偷懒的话，我就打散你们那点功德光。宁姨姨，我渴了，来抱我出去。娘娘，你怎么来了？我刚想回去找你。这是皇家公祠，下次不许随便进来了。没事儿，石石想再来，爹爹带你来。合着骂的不是你袁家祖宗，你倒是大方。大师呀，你不用待在山上喽，你做的好事够多，因果已经消了。小施主，你说我身上的因果没了？是呀，我看得清清楚楚，没有牵扯的线啦。这里没肉吃，多可怜。王爷，商量个事儿，等王后千秋宴后，皇上祭完祖我就下山，你收留我呗，我给你府上的人算命，不白住。别跟着我，没门儿。哎，再商量商量啊！不去，我不进去，我和他们结良知了。怎么了？娘带你求平安符，很快就好。他们小气，还穷。我以前去佛界，那些租子见我就像见鬼，不给开门。我走的时候把佛门拆了，经书撕了这小船放灵河里，他们捞了2个月，脸都绿了。好，好，好，时时不去，娘也不去了，咱们回去。女儿竟去过佛界，到底是谁？夫人，石府马车坏在前面，石大人拦路呢。不用管，直接走。他敢拦，就撞过去。小渣爹跑了，不管我是和石娘了。石石乖，闭眼搂紧娘的脖子。娘，小心！天地法则限制我的灵力。静心大师，救命啊！有人要杀小孩了，你听见没有？你不是孤儿，你是被银贩子拐出来的，那银贩子就是你的头，给仇银干活真有出息。你左臂有烫伤，是小时候被拐钱烫的，我说的对不对？你们找死！全部杀无赦，留几个活口，问出背后之人。青叔，你疼不疼？再忍忍，结束后咱们用最好的药，绝不留半。石石别怕，爹来了，护着你们。爹，你总算来了，我叫了那
是势不两立。还好没牵连到我。娘，吃个糖，甜滋滋的就不疼了。时时给您呼呼。诗诗，这是什么？就是甜甜的糖呀，量好的快就行。小祖宗，别骂了，别骂了！我脑袋都要被你骂炸了！不听见我叫你，为啥不回？我哪敢不回？一要回应你，脑袋就像针扎一样疼。我不会轻功，跑下山找王爷，我追不上，鞋都跑丢了。还有，王爷，我在后面喊你，你是不是听见了，故意不理我？没空，青叔有危险，哪顾得上你？林月，留下处理后续。是。林侍卫，咱们从小一起长大，送我一程，我替你算命。不敢劳烦大师，属下还有事，先走了。死袁千霄，臭袁千霄，等我下山就赖在你战王府，活活死你！多谢王爷2次救下小女和外孙女。青叔已经把当年的事告诉老夫了，您是西宁山庄的恩人，庄主不必多礼。实不相瞒，当年我对青叔一见倾心，只因缘分不够，未能相守。如今他要和离，我想再续前缘。诗诗我会当亲生女儿看待，还请庄主放心，把青叔交给我。王爷人品，老夫信得过。只要青叔和诗诗同意，老夫无异议，将来定10粒红妆送他出嫁。我同意，娘也会同意的。外农别担心，娘休息几天就好了。外祖、亲爹，吃颗糖可好吃嘞。这当然是仙丹了，不然还能是什么？老爷，石洪德来了，说要见夫人。让他进来，老夫倒要看看他还有什么脸来。青叔现在毕竟没和离，还请王爷避一避。我也要学武功，人间有天地法则压着我的神力，不让打架就学呗。实在不行还有嘴，几千年了，怼人我就没输过。诗诗，你没受伤吧？你娘怎么样了？岳父大人，我能看看青树吗？我俩是夫妻，该陪在他身边。陪他？他被人围攻时你跑得多快？就是怕死，想盼着他死好霸占嫁妆。我女儿福大命大，死不了。诗诗，这是你祖父的传家宝，爹传给你。前些日子没陪你玩，给你赔罪。这丫头可别上当啊！宁姨姨，你知道很文明的王的府邸吗？他衣服穿的可文明了。小主子说的是文川王，他不在府邸，在京郊别院。要去，天亮前能回来吗？能。西宁山庄有黑夜出城的办法。宁姨姨，你也受伤了，对不对？奴婢没事，都是皮外伤，神医已经上药了。来，吃糖糖，吃了就不疼了。回去还要给夏秋姨姨送一颗。宁姨姨，你在这等我，我自己进去。小主子小心，有事随时叫我。风也不大，怎么把门吹开了？我在这里，往下看，眼睛挺大，没啥用。你是谁？怎么来的？你不认识我，今天不是你派狗崽子杀我和我俩吗？你是叶青书的女儿石叶，误会了，本王不认识你们，怎么会派人杀你？进来，听本王解释。你当我不想进？我进得去吗？文明穿衣服的王，好玩不？你想当皇帝，想让汪氏弄死我俩，吞了我俩能买城池的嫁妆，对不对？你就出个汪氏，成了当皇帝，不成只死他一个。算盘打得比天上老骗子还精。你通敌叛国，屯兵害百姓，泄情报让边境将士枉死，还拿刚出生的孩子心头血炼丹，害多少父母痛苦！我要让你也受伤！我以神之名收回你身上一切庇护，从这一刻起，你不再受皇家功德庇佑，将为所作所为付出代价。你将受尽痛苦而死，死后灵魂燃烧，为枉死婴儿和将士开启轮回之路。你的灵魂永远消在天地间。
青叔，你醒了，有没有哪儿疼？饿不饿？渴不渴？本王去叫神医。多谢王爷，我没事，就是有些没力气，身上不疼了。娘，你醒了，有没有不舒服？我有糖，吃了就不疼了。石师没吓着吧？有没有受伤？我没事。夫人，石宏德又来了，赖在门口喊，说咱们叶府扣着他妻女，毁咱们名声。青叔，你休息，本王去收拾他。新爹陪娘，我去。宁姨姨，走。夏秋，跟上去保护小姐。是。狗东西，站在门口乱喊，毁咱们名声！外面百姓都瞎议论，说咱们仗势欺人，老夫跟他拼了！家爷爷，别气了，开门吧。怎么就个小姑娘？叶庄主也太过分了！这是石大人的女儿吧？孩子哪有不想爹的？爹，你怎么才来呀？昨天娘带我去护国寺，回来遇着泥瓶气派的黑衣人，差点要了我和娘的命。爹，你明明看见我们了，怎么不救啊？扭头就跑，你连头都不回。是不是你和王氏一起派的人想霸占娘娘的嫁妆？我被掳走，你问都不问。姐姐丢了，你亲自去找。娘是正妻，你从小就不喜欢我，只疼姐姐和汪夫人。娘说当年不是你救的她，我还不信。你每次要银子都说能给我们抵命，可我们还没要你命呢，你就跑了，就躲在一边偷看，盼着我们死。我们命大没死，让你失望了。从今天起，我石爷再也没有爹了。宁姨姨，帮我回去，我要跪祠堂保佑娘。小狗，狗东西，妻女遇险自己先跑，还藏起来偷看。换我是叶庄主，直接大棍子抡死你！叶氏嫁妆绕8条街，你个山沟破落户，冒牌救命恩人，真是白瞎人家姑娘。新宁身上天灾，实诚放粮，如今人家受委屈，咱们不能不管，打死是败。大胆刁民！我是朝廷命官，殴打官员要下大狱的。今天天好，咱们去隔壁街巡查，告诉其他人这条街查完了。小姐这招太高了，所有人都知道这狗东西的丑事了。咱们山庄后继有人呐！小事一桩。爹，我想问你，武功是不是很高啊？乖女儿，还行吧？怎么突然问这个？我想学武功。石师想学，就麻烦王爷了。不麻烦，就是学武功辛苦，你能坚持吗？我能，我要学武功了，新爹教我。等过了明日皇后千秋宴，便从后天开始教你。青叔，你伤那么重，别硬撑，让太医好好看看。师姐放心，为了石石，我不会拿身体开玩笑。石宏德我要亲手处理，不然这口气咽不下去。是的，黄伯母，我俩做梦都在骂破爹，骂得可脏了。师姐，这块碧毒玉佩送给您。黄伯母，今日是你生辰，我有礼物送你。上次送金矿，这次不会又来大的吧？石石要送什么呀？糖糖，娘外祖父、新爹、宁姨姨、夏秋姨都吃过，可甜嘞。黄伯母一颗，黄爸爸一颗，我不偏心。石石的糖，朕得尝尝。早年征战的暗伤旧疾，居然在愈合，这哪里是糖，是仙丹呐！郁结之气散了，小产受损的身子也在恢复。黄伯母、黄格格，长命百岁啊！只要朕在一天，就不让石石受委屈。将来朕死了，谁对你不好，朕直接把他带下去。青叔，你去哪儿了？听说你被皇后娘娘的人接走了。你认识皇后娘娘？怎么从未跟为父提起过？从前是为父不对，你不喜欢汪氏，我可以把她送去别院，咱们夫妻同心才好。石府贺礼，碧水珠。碧水珠，邻国贡品一共就3颗，石宏德怎么会有？放开我，那是我的！你们拿我的东西送黄婆母，自己迷有吗？宁姨姨，放开我！那真是我的！小主子，别冲动。在我粮库房里我还玩过，娘说过给我了。青叔5岁时掉过池子，从此怕水。他出嫁时，本宫特意放进他嫁妆里。石宏德，
你拿本宫给青叔嫁妆，当贺礼献给本宫？席曼，我让你准备生辰礼，你怎么去拿青叔的嫁妆？老爷，妾身不知道这是皇后娘娘赏的，就是随手拿了一个。况且不是您让妾身去夫人库房拿的吗？皇后娘娘恕罪，微臣马上让人换贺礼。青叔，你快帮为夫求求情。皇后娘娘，臣妇有话要说。皇后娘娘，臣妇请娘娘做主，臣妇要与石弘德和离。臣妇曾与他提过，他不愿。今日斗胆在娘娘千秋宴提及，坏了娘娘雅妇，还望娘娘恕罪。破天还说要把窝梁埋在他石家的破祖坟里。皇后娘娘，你别赶青叔话说，臣与他只是有些误会，他在气头上，不是真要和离。他一个和离过的妇人，还生过孩子，后半辈子可怎么办？娘娘，臣妇绝非一时冲动，而是早有决断。4年前，臣妇重伤昏迷，恍惚见了石弘德，他便谎称是救命恩人。臣妇10里红妆下嫁，替他奉母生女，供他银钱。可他在臣妇孕期，将已有2岁女儿的外室汪氏接进门当平妻。臣妇女儿被掳，他漠不关心，汪氏女儿走时，他却四处奔走。如今臣妇已知救命安人并非他，臣妇遇杀手时，他独自逃命。这样的人不配为人夫，为人妇。这碧水珠还有臣妇其他嫁妆，都是他们允许擅自偷出典当的。这是党铺当票有石弘德的手印，恳请皇上、皇后娘娘过目。前几日听说石家祖坟被雷劈，原来是坏事做多，遭报应。好一个石弘德，好一个石大人，竟敢如此欺辱发妻！叶氏和离的诉求，本宫允了。石今后随严氏一同生活，与你石家再无瓜葛。娘不哭，石在呢。皇后娘娘看恩，臣以后一定改。石叶是臣的女儿，您不能让叶氏把她带走啊！你的女儿？你心里何时有过石这个女儿？不怕告诉你，本宫也出自西宁山庄，从小看着青叔长大。你欺辱她，就是打本宫的脸。不管本宫是不是皇后，都绝不能容忍青叔有个盼着她死、觊觎她嫁妆的夫君，更不能时时有个当贼的爹。石弘德，以及这般喜欢你的外室，本宫辨青叔与你和离后，汪氏立为你正妻，你2人若无旨意，此生不得和离，不许休妻，这辈子就给本宫锁死。其余的，皇上你看着办。石弘德，宠妾灭妻，谎占他人救命之功，偷盗妻子嫁妆，妻女遇险独自逃命，即刻革去你所有官职，3代不得入朝，女子不得嫁入皇族及世家。叶氏之女石叶，从石家族谱除名，此后随叶氏生活，入叶家族谱或单开一业，全凭叶氏做主，另封石叶为正一品右安郡主，赐封地，享10亿。完了，全完了！皇上开恩啊！这惩罚大快人心，石弘德也是咎由自取。青叔，本宫听闻，当年真正救你的人是战王。回皇后娘娘，正是战王殿下。皇嫂，今日借你千秋宴的好日子，臣弟有个不情之请。臣弟当年救下叶小姐时，便对她一见钟情，只因阴差阳错未能相守。如今叶小姐已获和离，若她愿意，臣弟恳求皇嫂赐婚，让臣弟娶叶小姐为王妃。臣弟在此立誓，此生唯有叶小姐一位妻子，不纳妾，无通房，必当视时为亲生女儿，护他们母女一生安稳，还望皇嫂成全。青叔，战王对你一片痴心，多年未娶，只为等你。如今他愿以王妃之位待你，护你母女，你可愿意？不行，我不同意。叶青说你是我的妻子，就算和离，你也不配嫁给王爷。你凭啥不同意？我俩凭啥不配？我俩长得美，有山庄，会武功，银子花不完。我新爹是王爷，长得俊，会打仗，心里只有我俩一人。你呢？除了一张破嘴，你有什么？当初要不是你，新爹本就该是我爹。他俩是命定的缘分，只被你阴差阳错占了便宜。你的心可真黑，就看不得我俩好是不是？我现在不是你女儿了，我跟你拼了！你们最好。
青叔，战王为你多年未娶，一片苦心，你就答应了吧。是啊，叶小姐，战王人品贵重，你们是良配。青叔，若你同意嫁我，本王愿写一份休夫书，不是休夫契，案上手印后，求皇兄盖玉玺为证。将来若本王负了你和石石，你可直接休了本王，本王绝无二话。战王为了叶姑娘，竟能做到这份上，我愿意。好，朕当场赐婚，青天观即刻推算良辰吉日，就定在年后3个月后完婚。刚和离就嫁人，也太不讲究了，还带着个女儿，战王真能容下她？叶青书这福气真是羡煞人啊！叶青书，你懂不懂妇道？刚跟我和离就答应嫁给别人，还带着我的女儿。闭嘴！我才不是你的女儿，你命里没这么大造化。关你屁事！你说什么？我说关你屁事。怎么不认识我？是我把你惯得忘了自己是谁，也忘了我是谁。我叶青书，西宁山庄庄主独女，皇后娘娘的师妹。你大半年暗中托关系想搭的皇商，就是我。给你5天时间，把我的嫁妆笔数补齐。这些年你花我的银子，我已列好账册，明日派人送你。还有你们现在住的宅子，要么拿银子买，要么我收回。青叔，你不能这么对我，我一时昏了头。咱们有石石，能重新开始。我是他亲爹，没人比亲爹对他更好。滚开！5天，不然我就以偷盗嫁妆为由，把你、汪氏还有你那好母亲一起送进大狱，里面少不了他的手笔。坏爹，快还钱，不然抓你去坐牢。爹，你怎么这么早来了？吃过早饭没？娘在给我做早饭呢。石石不是想学武功吗？从今日起，爹爹亲自教你。我已经让人去请了澜苍，他一会儿就到。来人，抬进来。爹，这是给娘的礼物吗？这些是上好的衣料和皮毛，给你和你娘做衣服大套。这项玉石，前朝最好的雕刻师已请来，石石喜欢什么，让他给你雕。这些是帝都最实行的首饰，给你和你娘。剩下的都是银子和地契，全给你娘。美人哥哥，你来啦！美人哥哥，不着急哦，反正到夏天的时候，你就能站起来啦，到时候就能跟我一起练武啦。那石石知道美人哥哥什么时候能说话吗？这个不知道。要是明年开花的时候，美人哥哥还不能说话，我就让爹爹带我去山上的宗祠，一定是那些祖宗不努力。美人哥哥不能走，一部分是被先祖连累，可还有一部分我居然看不清。那是不是我从前欠下的债啊？娘，今天是不是去石家拿咱们的东西？我长大了，娘休息，我去。行，你去，带上宁笑和夏秋，账册和嫁妆单子都在他手里。收到，保证完成任务。石石连数都数不明白，是不是该开蒙了？石石还有几个月才2岁，会不会太早了？世家子弟和皇子们都是几岁启蒙的？皇子们1岁半就有专门父子启蒙，从前世家是2岁，不过2个月前皇上开了幼儿学堂，请了谢大儒当父子，现在世家都抢着送孩子去，为了名额都快打起来了。是那个早已不问世事的谢大儒，他真的出山了？当然，时时去，包在本王身上。当年2国征战，谢大儒为护百姓游街请愿，遭邻国皇上追杀，是我和皇兄破城救了他，这点面子他肯定给。开门，我来娶娘的嫁妆，快开门呀！不开，只要不开门，他们就没办法。老爷，叶家来人了，要是闹大了，怕什么？还能翻天不成？把这门给本郡主拆了。是。石宏德，我知道你在里面，快把我娘的嫁妆交出来，不然我把你这破府也拆了。大胆！这是我师傅的大门，你们凭什么砸？师傅的，这宅子都是我俩买的，我拆自己家的门有问题吗？走走，全都跟本郡主进来。你们几个跟夏秋姨姨留下，清点我俩的嫁妆，所有东西都搬走。
你们几个跟我去别处。师爷，你娘呢？她怎么没来？是不是还念着旧情，不想跟我撕破脸？倭良跟王爷爹爹在府里喝茶赏花，你有空来。我是郡主，我来一样管用。来人啊，这姓石的挡路，给本郡主岔开。造孽啊！这小畜生要毁了我们石家，我不活了！哭什么哭？赶紧起来！把这个百宝嵌柜搬走，是倭良的嫁妆。还有这个玉刻屏风也是倭良嫁妆里的，这个，还有这个，全搬。对了，这张床是你当年厚着脸皮跟倭良要的，花的是倭良的银子，统统给我搬走。这银票够买这座宅子了，你们现在可以走了吗？行吧，宅子就给你们喽。既然如此，你们可以走了。走什么呀？宅子是你们的没错，可这里面的东西不是啊。宁姨姨，让咱们的银人把这屋子里所有东西全搬抽走，外面那棵大树挖抽，树上的鸟窝也带抽，地上铺的、桌上放的，厨房里的锅碗瓢盆、柴米油盐全搬，都是用倭良娘的银子买的，还有他们身上穿的、头上戴的，全扒下来，是倭良给做的，被他们穿过太晦气，在院子里烧了，咱家不缺这点儿。哦对，王氏和石蔫呢？跑哪儿去了？老爷，母亲，我们院子被人搬空了，连墙皮都烤了。石爷，好歹他是你爹，你要干什么？大胆！见郡主不下跪行礼，还敢质问？你长了几个脑袋？我爹是礼部尚书，礼部尚书又如何？见了我们郡主，照样得跪。宁姨姨，别忘了扒了他们。本郡主记得石家祠堂有族谱，去把我和娘的内页撕下来。不行，那是石家祠堂，你们不能进，不能撕。走，跟本郡主去祠堂。宁姨姨，哪个是倭和良的名字？你不是我的女儿，你是妖怪，妖怪啊！闭嘴！你们几个哭虾米，养出结样的儿子还有脸哭？这些年要不是倭良的功德护着，你们以为在下面能过得拉那么好？郡主，还差这些银子没补齐。3日不补齐，你们全下大狱！本郡主把你们发配去最远的地方修城墙。咱们指。宁姨姨，牌匾是倭良买的，摘下来带回去劈了烧火。是，郡主。娘啊，天还没亮呢，咱们要去哪里呀？明日幼儿学堂就正式授课了，今天带你去拜师。虾米？幼儿学堂？石石乖，你看你上次去石府收钱，算不明白账，对不对？撕族谱的时候也不认识自己的名字，是不是？这些学堂里都会教。咱们只上上午半天，中午娘就接你回来睡觉，下午还能跟王爷爹爹学武功，而且你乖乖跟夫子学习，娘每月给你10两月银，让你随便买，这样行不行？行，说话算数哦，10两，不能再少嘞。王爷夫人、郡主，我家老爷在书房等候，请进。祖父，您快把尺子放下，孙儿害怕，真的害怕。说错哪儿了？错在不该在上课的时候睡觉。认识到错误了。上课睡觉的缺点是什么？缺点是趴桌子上睡不如在床上睡得舒服。啊，祖父，我错了，以后我坐着睡，坐直了睡。让几位见笑了，这是老夫那不成器的孙子。你赶紧去那边把刚才的题算清楚，算不出来，今日午饭就不用吃了。这就是王爷未来的王妃和小郡主吧？王爷好眼光，好福气。小郡主如今几岁了？回大儒，石石还有4个月满2岁，比我那不成器的孙子小半岁，还是小姑娘，听话乖巧。可惜老夫没女儿命。是呀，老伯伯，您家世世代代都密有女儿命。大儒莫怪，石石他……无妨无妨，
王妃不必紧张，小郡主这个学生老夫收了，明日便可去幼儿学堂上课。当年若不是王爷和皇上相救，老夫也活不到今日。你能不能不要哭嘞？哭得我脑瓜子都疼。见过小郡主。起身吧。你叫虾米名字？也要去学堂吗？回小郡主，我叫谢烨，明日也要去学堂。哎呀，闭嘴！我不会组。来，本郡主帮你看看。但说好，不许再哭了，再哭扔你去水沟里。我不认识字，你给我念6加6等于几？来，数。怎么不让数？应该让吧，祖父没说过不让。快数，数完把铜板还我，不许再哭。明日就别给郡主带铜板了吧，简单数数需用心算。是，我会注意的。这是你算的？这么半天连铜板都数不对。皇宫皇子1岁半就开始学，七皇子2岁多都能看简单账本了，你连6加6都不会，真是桃李满天下，自家结苦瓜。祖父，像七皇子那样的3国都没几个，你拿蠢材和天才比，我气死才怪！蠢材！老夫今天就打死你个蠢材！爹，美人哥哥真那么厉害，2岁多就能看账本啦。是啊，澜沧虽不能说不能走，但聪慧异于常人。诗诗别怕，谢大叔人很好的。爹，你放心，我不怕。谢大竹身上有功德光，不似坏人，但他没女儿命是真的，他那孙子还有一大劫孽，不可说，不可说。王爷、小姐，皇上和皇后娘娘派人给小郡主送东西来了，请。老奴见过王爷，未来王妃。皇上皇后听说小郡主明日要去幼儿学堂，特意送来最好的笔墨纸砚，比宫中皇子用的还好。皇上还说，应大臣们要求，学堂旁已辟出院子，收年长些的世家子弟。七皇子也会去，小郡主到时候有个伴儿。看吧，这大劫不就来了吗？娘，王爷爹爹，哎，夫子也在啊。小郡主抱歉，因老夫的私事耽误学堂开学，教了一辈子书，从没遇过不想上学就离家出走的学生。燕儿爹娘早逝，我一手带大，这要是丢了，老夫……王爷，静心大师何时到？那死秃子来了吗？回王爷，静心大师已经闭关，小和尚说他要到皇上祭祖前1天才出关，属下没见到人。本想让大师卜一卦找方向，现在可如何是好？诗诗，谢燕离家出走了，夫子丢了孙子多可怜，你知道他在哪儿吗？知道。那你能不能告诉我？不可说。那算了，本来娘还想告诉你，昨天你俩数铜板时，有一个掉到谢燕鞋子里了。虾米，宁姨姨，快备马车，我要找铜板。小郡主，老夫想知道，燕儿她还活着？活着就好。算了，不装神秘了，太憋得慌。你孙儿谢烨缺东西。对，她缺心眼儿，从小就缺。不是，主要是他一魂太弱了，若不是夫子的功德光护着，他几个月大就缺心眼了。庆叔，你诗诗和夫子待在这里，本王去看看。小心些。娘放心，王爷爹爹没事，里面除了谢烨，虾米都没有。燕儿，你醒醒，回答祖父啊！娘，其实没有什么危险，就是算了，我还是去把他魂魄找回来吧，毕竟那是我的铜板，不找回来，我今晚连觉都睡不着。夫子，我饿了。是夫子的错，饿着小郡主了。天色已晚，你用了膳便回去休息。至于燕儿，这是她的命数，强求不得。小郡主的恩德，老夫记在心里，有生之年定将毕生所学都交给你。明天不去学堂，我把他魂魄找回来。先说好，
我可不是不想早起，此时才能找魂魄，找回来天都亮了，正好休息一天。好，好，好，后天学堂开课，多谢小郡主，老夫这就去催饭菜，你一定要多吃些。若燕儿能恢复，她这条命就是你的，以后让她跟在你身边，当个小厮跑腿都行。谢大叔不必如此，您是时时的夫子，只要对他没影响，能帮的，那我们定会帮。而且时时还小，若是把谢燕抱到院子中央。时时，地上凉，垫着些。谢谢王爷爹爹，凉和爹爹别担心，我一会儿就回来哈，不会有危险的。王爷、王妃，你们的大恩大德，老夫此生不忘。将来若有需要，老夫定万死不辞。大儒客气了，只盼时时能平安归来。怎么办啊？要不要进去？我这次不是来抢宝贝的，就是来要个魂儿，应该没事吧？算了，为了我的铜板和跟班，我跟他们拼了！开门呀！开门！我是你们的姑奶奶！别装屎，快开门！我这次真不是来坑东西的，有别的事呀！你们开不开？好好说话，装听不见，那别怪我不讲理啦！小祖宗爷，你怎么又来了？地府真没宝贝了，真的没有了。我这次不是来坑宝贝的，是来……阎君不在，没法陪您玩。不是，我真的……小祖宗求您了！上次您走后，孟婆找了3天的锅，18层地狱的刑具被您玩的坏的坏，丢的丢，到现在还没配齐。还有，姑奶奶，你可别再折腾了。天边降生的该是福事，您这明明是祸害呀！判官伯伯，我这次真不是来玩的，有正事儿。您今天不让我办了，我明天还得来。小祖宗，您说什么正事都办不了的，等阎君回来，硬着头皮也办。小祖宗，您到底有什么正事儿？咱赶紧办，办完赶紧走。我是来找人的，他魂弱，丢了一魂，应该在里吧？人没死，只丢一魂，这可不太好找。能找到，肯定能找到。下官陪您一起找，找到为止。别！小祖宗全在这里了，您要找的人肯定在。他叫什么？咱喊个试试。谢燕，谢燕，谢燕。小姑奶奶，您别急，有的魂魄太弱，召不回来。您知道她长什么样子吗？要不咱下去一个一个找。一个一个找，那要找到什么时候？他都2岁多了，就没有其他办法吗？况且他是被邪祟勾了魂，你们都不管的吗？管啊！阎君就是去调查邪祟的。这些邪祟游荡几界，勾走的魂魄本就更弱，只能要么挨个找，要么刺激魂魄恢复自主意识。6+6等于几？问你呢？等于几？教了这么半天都不会，把手伸出来。等于10，等于10，对不对？我算出来了，6+6等于10。小姑奶奶，可是这人？444，就是他！多谢判官伯伯，正事办完，我带他走啦。告诉阎君，我有种不太好的预感，让他小心些。小祖宗能玉石大劫，阎君有危险，得赶紧通报。我就说有事忘了，今天该去要账了。年少一役，夏秋一役，来账本交上人，咱们走。小郡主来了，我们帮你看着呢。石洪德抢跑，被我们拦回去2回了。这3天连只苍蝇都没让他飞出去，就管家敢进进出出。多谢叔叔婶婶们，我这就进去拿银子。石洪德，还钱啦！今天是最后一天，再不还我就报官喽。给你。从今以后，你和我娘和我都没关系，以后要饭也别到我家门口。夏秋一役，拿些银子分给门口百姓，他们也不容易。谢谢小郡主，小郡主心善。娘，姐姐，我收钱回来了。夏秋姨姨说1个铜板都没少，我分了些银子给帮忙的百姓，娘不会生气吧？娘不生气，但分出去的银子
从你的月经里分批扣，这是你积的福气，娘不能抢。小米，娘啊，这可不行，我还要买一买你。小郡主，老夫今日把谢燕送来，从今往后她就是你的小厮，学堂外跟在你身边端茶倒水。以后谢燕住咱们府，月银也由你发。祖父都跟我说了，我的命是小郡主的。你这不是来送命的，是来要我命的！为了一个铜板，我银子都没了，早知道就不要了。我终于知道梁说的因小失大是什么意思了。他们在干什么？回小郡主，他们在看七皇子。美人哥哥，那是我的，不能给别人看。起开，让给我起开！美人哥哥是我的，不准你们围着他，他不喜欢。美人哥哥，你不喜欢他们是不是？你只喜欢石狮是不是？不行啊，你不能喜欢他们。是。美人哥哥，你说话了是不是？再说一句，说石狮最美，你最喜欢石狮，不喜欢他们，你跟石狮天下第一好，说啊说啊！小郡主乖，咱们先进去。你也不想七皇子在这里被其他人看，对不对？是，走进去，我自己看。多谢七皇子，小郡主就交给老夫。吓的，不要跑吧，让美人哥哥吧，有人抢美人哥哥。无妨，夫子不必担心。小郡主与我家七皇子相识，今日便由七皇子带着他吧。七皇子才10岁就这般引人瞩目，将来弱冠之年，帝都贵女怕是要疯狂了。不许他们疯，是我的。将来七皇子要娶妻的，你总不能不让他娶吧？美人哥哥，你不娶妻行不行？你等我长大，我嫁给你，好不好？好。给我的。石狮，你又哭着让王爷给你买糖了是不是？不是，我没有。娘，真不是我哭着要的，是王爷爹爹哭着喊着非要给我买的。是本王哭着喊着要给石狮买的。青叔你别生气，今日王亲自下厨，给你们娘俩做好吃的。乖女儿，走去厨房给爹爹帮忙。本以为有了王爷爹爹能治凉，结果多了个人治我。可不能告诉娘，这是咱俩的小秘密，以后不许再吃糖了，不然会牙疼。听话啊，就这一次。爷，2+2等于几？4。好，3+3呢？在心里想。夫子您等下啊，我借个手拿书，另一只手不够数，脱了鞋数丫丫。算了，今日先到这里，你们出去玩会儿，不许打架。你也出去玩啊？我不想愁吗？我鞋袜穿不上嘞，丢年啊，都丢尽了。传闻七皇子无情，原来温柔只给小郡主。澜苍，我的鞋袜丢了。你呀，又偷跑出来玩，这已经是被冲走的第几双鞋袜了？
没关系，这不是还有你在吗？是，有我在，我会一直在。兰草，我可能不能再陪着你。不行，你不能丢下我！我们说好要像普通人一样成婚，我会背弃聘礼，让你穿上最美的凤冠霞帔，一起看孩子长大。你不能说话不算数。以你我的身份，本就不该在一起，你再也不用承受那么大的压力。这1000年本就是我偷来的，我知错了。你回去继续当你的少主，而我终究是对不起你。可我真的不想让你忘了我，我好舍不得你啊。若没了你，这少主当不当又有何用？等等我去陪你，哪怕魂飞魄散，再不入轮回。梦里的人是我吗？他是谁？为什么心会这么痛？不行，我不许！我捧什么屎？我好日子还没过够哩！你们谁爱使谁使，反正我不使，不使，我不使。诗诗乖，不哭了，娘在呢。咱不死，谁爱死去谁死去，咱好好活着，娘保护你，不哭了啊。娘，我做噩梦了。做什么噩梦了？跟娘说说，说出来就成不了真的了。我忘了。忘了就忘了，不想了。乖，女儿的不同越来越明显，能看过去，预见未来，还能招魂。静心大师说她要么毁灭天下，要么为天下牺牲，我该怎么保护她？夫子，咱们不是说好不往家里告状的吗？你是大人，说话要算数，不能跟放屁似的。小郡主，快别说了，祖父打人可疼了，那么长的戒指，你又不是没见过。我是见过，所以才跟夫子说别告状啊。窝梁的鸡毛毯子更长，敲起桌子来可响了。这样吧，夫子考你几个刚学的成语，你都答上来，今日就不告状，好不好？行，只要不告状，考就考。第一个，起死回生是什么意思？我记得，起床像钥匙，躺回去就活了的意思。第二个，稍纵即逝，稍微跳一下就死了。第三个，人之将死，其言也善，把人打得快死了，他说话就好听了。小郡主快别说了，夫人脸都黑了。米斯，窝梁那是高兴，有我这么聪明的女儿，自豪着呢。孩子还小呢哈。我没生气。诗诗，你和谢燕去院子里玩，娘和夫子说说话。老夫说话算数，绝对不告状。我都听说了，他在学院里可不是省油的灯，大竹平日没少费心照顾，该是青叔谢过大竹才是。小郡主是学院里年龄最小的，却是最聪慧的，只是那聪慧没太用在正地方而已。小郡主平日没让老夫费太多神，除了上课，大部分时间都会被七皇子或抱走。诗诗，小郡主，他能留在小郡主身边是福气，是保命，怎么敢惹哭他？小郡主想在树下挖坑种铜板，我帮他挖了个大坑，可他怕长出来被人偷，让我把坑搬屋里去。祖父，您来办试试。我太难了。那，这次就饶过你，老夫先回去了。你祖母等着吃饭呢。祖父，你刚吃完饭来的。谢燕，我是说，比如我有个秘密，不说对别人不好，说出来对自己不好，你说我说不说？祖父说知命不立乎言墙之下，要不您换种隐秘的方式说，举个例子之类的。假如啊，明天地会动的话，我是不是就不用去学院啦？太阳刚升起来的时候晃，学院会不会塌呀？这样我就能好久不用早起了。这半个月早起跟被掀了棺材盖似的，太不好了。通知下去，今晚饮食，所有人到各自院子集合，屋里不许留人，都穿暖和些。宁笑，你看着小郡主和谢燕，让他们早点睡，寅时务必到院子。我去战王府一趟。我没说啊，接种大事说出来有因果，是娘自己猜的。不管，要不咱俩打一架。千霄啊，你现在婚也赐了，人也找到了，半夜睡不着就喝茶下棋，别来折腾朕。皇兄，是塌天的大事，日出的时候有地动。你说什么？地动？你确定？消息从哪儿来的？诗诗遇见的。福来，
寅时敲响宫钟，敲久一些，务必让整个帝都百姓都听见。再召所有大臣进宫，拟定救灾准备，派人去周边城镇通知，务必叫醒百姓。启禀皇上，静心大师求见，已在宫门口。快请进来了。可算到了，再晚一步，我这条命都没了。今夜是不是有地洞？说话！你怎么知道？我今晚卜卦才算出。是石石说的，不知大师可知地洞范围和威力？阿弥陀佛，不知，我只算出有地洞，这已经逆天了。逆什么天？你还不如石石。地洞就在日出之时。那小姑奶奶算出来的，训哭穆家先祖的那个，你女儿是石石把穆家先祖训哭的，怪不得朕最近总梦见先祖说要换隐秘地方住。小郡主乖，寅时到了，去院子里，奴婢抱着您睡，用内力暖着，不冷。七皇子也在。美人哥哥身上好暖和。美人哥哥，黄伯伯会救人的，对吧？那能不能不让黄伯伯救破爹？还有那个老太婆也不要救，他们不是好人啊！怎么了？敌军攻城了？不可能啊！帝都防卫严密，怎么会一点消息都没有？所有人务必穿后鞋，站在空旷处，远离房屋，屋内不许留人。为什么呀？我中了探花，怎么就被革了官职？叶青书跟我做了3年夫妻，怎么能这么狠心？他要是早说自己是皇商，是皇后师妹，我怎么会让汪氏进门？王希曼带着渊儿跑了，几天功夫，铺子着火的着火，关门的关门，印子钱也被人坑了，现在就剩这座空宅子了。儿啊，不怪你，都怪叶青书小心眼，容不下王氏和渊儿。实在不行，咱们卖了宅子回老家，娘再给你娶房媳妇儿，从头开始。回不去了。皇上说了，10家男3代不得入朝，女不得嫁皇族世家。咱们连累了宗族，回去会被打死的。不行，我要去找青书，我跪着求他，他一定会心软，会回来的。他只是气我宠汪氏，我改，我全都改。我现在就去求他，现在就去。天又亮了，完全不顾我困不困，说亮就亮。哎，别看！都护好自己。不怕，没事了。好可怜，好多人都没从屋子里出来，好多人啊！还好小祖宗没事儿，不然我这刚炼的丹药，刚长苗的仙草又要保不住喽。是啊，我还特意带了灵泉水来，怕它被砸坏了。人间的事，咱们不能插手，也不能久留，被上面那位知道就完了。算了，你都下来了，把这些东西给小祖宗送去，我们掩护你。哦，刚才看他哭，我这心里都不好受。哦，丹君，您倒松手啊，不给我怎么送？滚滚滚，跑快点，省得我一会儿反悔。哦，怕是不止帝都有地洞，其他地方灾情更重。狗天道，你挺会玩哈，最好藏严实点，别让我逮着，不然抽死你！小郡主，有人托我给您送东西，我不是坏人，让我过去。宁一夜，让他过来。您拿稳了，等我走了再看。我这就走，马上走。站住！那个球王，你给我站住！那个球王，我记得你，当年就是你跟那群老骗子一起骗我下来的。元上丹君，碧泉仙女，何韵仙君，管我呀！你们倒是管我呀！我不要在这儿当球王。黄伯母，我来啦！咦，大师也在啊！你找王爷爹爹的话，他跟黄伯伯议事去了，快走吧哈！小郡主还记仇呢，
上次真不是我见死不救，是没赶上啊。您大人大量，别生气了。我是小人，没那么大的量，我不听，我不听。皇后娘娘，不好了！吴安侯带着侯夫人求见，侯夫人脸色惨白，裙角还有血迹。快让他们进来，去请太医。侯夫人怀有身孕，怕是地洞动了胎气。是本王的错，没保护好夫人，求求皇后娘娘救救夫人，她好不容易有了身孕。侯爷放心，本宫尽力，只是夫人月份尚浅，你最好有个心理准备。求您务必保住夫人，孩子没了也没关系。刺吃，不刺白不刺，吃了就好了。你别哭了，哭得我脑瓜子都要炸了。你本就是受我服侍引来的，我自会保你。再说，你娘是我王爷爹爹的姑姑，自家人，使劲刺。王爷慢点儿，宫里就剩老夫坐镇了，省着点用啊。你倒是说呀，本侯受得住。奇怪，侯夫人脉象平稳，并无受伤痕迹，腹中胎儿也好好的，只是有些上火，开2副清热汤药，喝2、3天就好。多谢小郡主救夫人。实不相瞒，府医说孩子绝对保不住，若不是您，夫人今日怕是1尸2命。侯爷客气了，都是自家人。不用客气，老骗子送来的，不吃白不吃。黄伯母，刚才那个老爷爷说城外有很多百姓受伤，是吗？是啊，这次地洞不止帝都，周围几个城镇都受了灾。你黄伯伯在御书房和大臣们议了1夜都没合眼。黄伯母，学院是不是塌了？明天是不是不用早起了？是，不过那是你黄伯伯亲自盯着盖的，是受损最轻的。诗诗暂时不用去学院，就在宫里和皇子公主们一起学吧。黄伯母，我要去那个有竹子的镇做好事。先说好，我可不是不想去学院哈，我是想救百姓。诗诗，金竹镇是此次地洞的中心，要是你一定要去，等灾情稳定了再去，行吗？黄伯伯，那里除了伤还有邪祟，白胡子哥哥医不好，我可可以。诗诗说的邪祟是真的吗？哗啦完迷呀，哗啦的我都困了。这兔子在掐什么？不是都用眼睛看吗？又不是用手指看，我都被它掐红了。皇上，卦象虽没显示具体，但金竹镇确实有妖孽出没。还有，按理祭祖日才补国运，臣心中不安，提前补了一卦，还请皇上恕罪。无妨，大师心系百姓，穆家先祖不会怪罪。若是真要怪罪，就让时时去一趟便是。据卦象显示，元夏国的气运已不足100年。皇上别急，卦象上显示，元夏气运虽不足100年，但有一道霞光照在灰败的国运之上，让这岌岌可危的国运有了转机，甚至比从前更甚。你们别这么看着我心里发毛。皇上，我愿意带着诗诗去金竹镇。听说，若诗诗和大师说的是真的，金竹镇全是邪祟妖物，我有私心，实在不放心你们。皇上已经在想办法，咱们再等等吧。是啊，青叔，诗诗若是元夏国运的转机，这个险郡不敢冒，不如让静心大师先去探查，了解清楚，再从长计议。合着就可我一个人死呗？小祖宗留步，是我啊！找到你了，再找不到你，我就要饿死了。看我不废了你！我让你们骗我，使我骗子，不得好使。总有一天，我让你们一起下来投胎，全都给我当球王！你们总得这么坏，骗小孩，我是绝对不会原谅你们的。林依依，放我下奶来！我要打死他，不打死他不解气。小祖宗那件事不怪我就是跑腿的，我才飞升没多久，被他们坑下来的。我想好了，从今以后我就是您的人了。您将来杀回去，一定带我一个，我跟他们不共戴天。我会医病，会炼丹，你有不明白的都能问我。你把我带在身边，绝对有用。以后您就是我最亲的祖宗。我记得你了，您是那个老头子身边的。有一次我溜进药园子，还是你告的密，你叫顾明。对，就是我。难为小祖宗记得我真的会医术，当年就是靠医术飞升的。行吧，凉，我认识他，留着带着他去金竹镇，他能救银人。小祖宗，20颗，1颗不少，您数数。你第一天
天认识我，我不识数。小君主，确实是20颗。那行，球王你先休息一天，明天我再给你安排任务。凉娘赐吃1颗，王爷嗲嗲赐1颗，宁姨姨赐1颗，夏秋姨姨赐1颗，剩下的分给其他银人。别忘了美人哥哥，这个没有给侯夫人赐的那个好，不会上火的。我不眠不休练了2天2夜，结果被当强身健体的糖豆分了。小祖宗，您可别告诉我咱们要进这城。对啊，都到城门口了，不进去来这儿干嘛？你好像是个傻子。我的小祖宗爷，你没看见那盖顶的黑雾吗？这根本不是能随便进的地方。看见啦，可这跟雾进不进去有啥咪关系？爹爹，叫门，咱们进去。这是怎么回事？为何街道如此荒凉？回王爷，前几日金竹镇地动，百姓死伤惨重，方大人连夜处理灾情，可第2天就出了怪事。那些明明已经断气的亲人，居然又毫发无伤了，跟正常人没办法，只能把那部分异常者强制关在府衙看管，其他百姓集中在城东观察。静心大师没来吗？来了，大师这会儿正在府衙诵念经文镇压。可就算这样，还是频频发生伤人事件，其中伤人最厉害的好像是静心大师的师傅。爹爹，先去府衙，那秃驴坚持不了多久了。叫。你们看，我师傅的眼睛好像不那么红了，神智好像恢复一些了。让小祖宗多打几巴掌。说实话，看他挨揍，我心里还挺解气的。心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是谁把你伤成这样？凭着我的修为，除了你还能有谁？你不是去找你那老青梅了吗？怎么来金竹镇了？不许胡说！老僧本在附近，听说金竹镇受灾严重，才来帮忙。没想到这里有妖物，不慎着了道。贫僧了空，谢过小教主救命之恩。不用谢。这是我活该做的，我救你是为了让你救百姓除邪祟，不然我跟借天下所有的图纸势不两立。让你豪，让你添乱。哎呦，小祖宗您轻点儿，您岁数小，手劲儿倒挺大。行了，你们2个把这几个丹药放进附近的井里，打水灌他们喝下去就好了。我去看看这邪罪来源，血液跟我这儿窝就可以了。小郡主，我们好像到了。没错，就是该荒会的后院。他们的头就在这儿，要不还是把静心大师叫过来吧，有他在，咱们也安不用找那个秃子，一点用都没有，就知道好，你陪本郡主进去就行。我也没用啊，我什么都不会，还不如静心大师呢。你不用会，陪着本郡主就行，不然本郡主记个骂音多无聊。小郡主，里面好多邪祟啊，他们在嘀嘀咕咕笑话咱们呢。亭子周围黑的不像话，好像有个大家伙。咱们走吧，静心大师好歹能壮壮胆子。怕什么？有我在，你就是你！刚才说谁像废物呢？废物明明就米来的是你姑奶奶我。还有你傻啦？本郡主长得人见人爱，你说本郡主是没眼看的小不点儿，你那俩眼珠子要是没用就抠了吧？你们挺厉害啊！来吧，我就站在这里，闻闻我可香嘞！你们来自吧，让本姑奶奶看看你们有什么本事。我不香，小郡主也不香，我们走错地方了，你们别笑了，笑声比女鬼还难听。不行，你们不能吃小郡主，要吃就先吃我。小郡主，这次您去地府记得问我7+7是多少？6+6我已经被祖父打会了，7+7还差一点儿。来吧，都冲我来，我不怕你们。你放心，看在你这么爱学习的份上，要是今天你万一真死嘞，我就把课本少给你。看来光骂是没用了，谢燕，躲我身后。等等，别去！您那女儿不一般啊！放开，诗诗有危险！哎，我说的是真的，你们看不见，但我能看见。那小祖宗全身冒着的金光，都快把我的眼睛闪瞎了。放心放心，若真是小祖宗有危险，我保证第一个冲过去。你冲过去干什么？连受了邪祟之气的百姓你都控制不了，在真正的邪祟面前，你冲过去是想上赶着给人家送盘菜吗？你们种啥都不明啊，动啊！要不你们去把你们的头头请过来，本姑奶奶有话要训。你是谁？为什么要多管闲事？我多管闲事，你家个哈了眼的，是你的狗腿子先要食物的。我这次来一是替百姓解决你们，二还给自己报仇。以为得罪了本姑奶奶就算了啦，做梦吧，祖坟都给你家挖出来。就你这小崽子，还想刨我家祖坟？你确实很香。既然亲自送上门，就将神魂留下，别回去了。
小郡主，快跑啊！你10。言出法随，这是神言诅咒！这小祖宗绝不是一般人，绝对不是！我现在就去找我师父，跟他划清界限，我要判出师门，这次是认真的。起来吧，已经10了。没死，太好了！您没死真是太好了，正好我也还没活够。哪里来的疯侄子？退！是我啊，小祖宗，是我是静心啊！你趁着我吃饭的时候来吓唬我，是想噎死我是不是？我就记到图纸买一个好东西。啊！你干啥呀？你是不是疯了？要不我叫球王来给你看看？不是，我不是故意吓唬您的，我是来拜您为师的，求您收下我吧！我保证，只要您收下我，我一定好好伺候您，孝顺您。我给您养老送终。你给我养老，给我送终，你能活拉那么长吗？而且你不是有师傅吗？你确定那老图纸不会打死你？已经打过了，不过没打死，我是他养大的，多少有点情分在。夫人，求夫人帮我跟小祖宗说说好话，我是真心想拜小祖宗当师傅的。大师，不是我不帮您，这件事只能时时同意才行。就算我是他娘，也不能轻易替他做主。小祖宗，我不要月薪，真的，就跟那个穷王一样，每天给口饭吃就行，我很好养活的。我实在不行，我还能给您点儿。我只有这么多，全都给小祖宗。收个和尚当小厮，将来让佛界那些老土知知道。行，我同意了。从今天起，你就是我的小厮了，叫静小厮。只是金竹镇的事情已经解决完了，咱们不用这么急着赶回去，路上可以多休息休息。不，我着急，我还着急回去看好戏嘞。什么好戏，让咱们时时这么惦记？我那个破爹，这2天就要倒大霉了，我可不能错过，还要去加油助威你。臣弟见过，诗诗是黄伯伯呀，这一路辛苦了，黄伯伯有礼物要送给你。10亚米礼物，快给我看看，不是之前的我过可不要。鸡毛掸纸，这么漂亮的鸡毛掸纸，那是，这可是朕亲自画图，每天监督他们做出来的。你看这手柄是纯金的，上面还嵌着你最喜欢的亮晶晶的宝石，只要时时拿出这胆子，就都打得上打贪官，下打奸臣。谢谢黄伯伯，时时过喜欢了。你不在这几天，老祖宗们成天入朕的梦，让朕给他们挪地方，想让你找不到他们，他们还说你坏话。走，去护国寺，那群老东西居然敢在背后蛐蛐我，看我怎么收拾他们！都给我抬头，别以为装饰我就知道你们躲着。对，今天就是来找场子的。娘，你快看那里！王希曼，这些日子你带着我女儿去哪儿了？母亲病了，你也不在府中照料，也没回娘家。你说，你是不是在外面有人了？你干什么？快放开我！我不要当你的平妻了，你休了我吧！王希曼，这些年我对你不够好吗？就因为我被皇上罢官没了银子，你就要跑？这几年，我将所有心思都放在你和栾儿身上，对青书和诗诗视而不见。你这样对得起我吗？当初是我勾引你的吗？还是你放不下我的身子，又舍不得叶青书的钱，两头都占着？叶青书跟皇后情至和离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王希曼，我真是看错你了，你可别忘了皇后娘娘下过懿旨，你现在是我的正妻，没有皇上和皇后的旨意，这辈子都不能和离，也不能休妻。是我的错，都是我的错。娘，你看，这就是你当初瞎了眼选的破爹，活该他有今天。青书，婚礼流程都按你喜欢的来，若有不满意，咱们随时改。都很好，不用改了。只是时时年纪小，怕是耐不住冗长的仪式。娘，王爷姐姐，我算好了，明天来的宾客有128家，每家最少给我1个红包，我能收128个红包。要是每家给1两银子，我就有128两，
能买好多好多糖，还有铜板，能种一院子。我要当送亲对头，我是小祖宗的首席小厮，这位置必须是我的。凭什么？我是小祖宗的专属炼丹师，我跟着他最久，送亲对头该是我。别吵了，都给我当跟班，我走前面，你们俩跟在后面撒花瓣，谁撒得好，我就多给谁一颗仙丹。好，听小祖宗的。青叔，求你看在诗诗的面子上，给我一条活路。我知道错了，我再也不敢了。叶夫人，求您发发善心，给我们一口饭吃。元儿都快饿晕了。妹妹，求你帮帮我们。你还有脸来？你当初把我扔在乱葬岗，怎么不想想今天？青叔，诗诗，我是你爹呀，你不能不管我。我没有你这样的爹。从你把我扔在乱葬岗那天起，咱们就没关系了。小祖宗，快过来尝尝我刚炼的仙丹。快喝吧，这是特意给你留的。哎，别走啊！这是什么？怎么会在我床上？诗诗，怎么了？做噩梦了吗？没有，凉。我做了个梦，梦见好多老爷爷老奶奶，他们喊我回家吃饭。是不是想太多了？快睡吧，明天还要早起参加婚礼呢。王爷姐姐，想娶我娘得先过我这关，快给红包，不然不让进。乖，快收下，让爹爹进去见你娘。行，放行。大家接着喽，沾沾喜气，谁抢得多，今年就有好运气。你撒的太密了，花瓣都不够用了。小祖宗说了，撒的越匀越好，你懂什么？小郡主说，谁撒得好，给2颗仙丹。恭迎！庆叔，今日真是光彩照人。哈哈哈哈！千霄，能娶到青叔是你的福气。今日朕与皇后做主婚人，给你们证婚。吉时到，星河金礼，恭贺战王，战王妃。战王袁千霄，护国有功，情深义重。叶青书贤良淑德，惠及百姓。朕特赐良田1000亩，封地100里，世袭往殿。叶青书晋封正一品战王妃，向王爷同等俸禄。佑安郡主实业，聪慧机密，护佑元夏，晋封护国公主，赐黄金10000两，免死金牌3面。谢皇伯伯，我能不能把免死金牌换成银票啊？金牌揣着沉，还不如银子好用。准了，让福来给你换成银票，多给1000两，算是朕给你的贺礼。谢谢黄伯伯，黄伯伯最好了。哈哈哈！小祖宗，仙界门为你开，该回家了。诗诗，怎么了？是不是不舒服？没事，娘娘，我好像听见有人喊我。不管你想去哪里，娘和你爹爹都支持你。战王府永远是你的家，累了就回来。对，诗诗想去哪里，爹爹都陪你去。那是仙界的声音吗？我的家到底是这里还是天上？一定要照顾好自己。小祖宗，刚才皇宫的霞光不对劲，我感应到了熟悉的气息，是不是上面的人来了？您能不能帮我问问，我还有回去的机会吗？我也感觉到了。小祖宗，您要是有门路，带上我呗。上面？哪上面？屋顶吗？我没看见有人呀。诗诗，给你的。哇，好看！美人哥哥，这是你给我做的吗？会好好收着的，以后我每天都带着。我跟你拉钩，就算以后我暂时离开，也一定回来找你的。小祖宗，仙界门已为你敞开，归期已到，跟我们回家吧。诗诗，怎么了？
是不是哪里不舒服？没有呀，娘，我就是在想，以后要天天跟你们在一起，还要跟美人哥哥一起上学学武功。我想好了，我舍不得你们，舍不得这个家，还有这么多关心我的人。好，乖女儿，爹爹天天给你买糖吃。傻孩子，只要你愿意，永远都能留在这儿。小祖宗，那上面的事以后再说呗。仙界又跑不了，我先在人间好好玩，等我想回去了，自然有办法。对，小祖宗在哪儿，我就在哪儿。仙界的各位，谢谢你们惦记我。等我在人间尽完了羁绊，再回去看你们。现在我要好好守护这个家了。